把东西放好。嗨，谢谢，谢谢礼物。这怎么充电宝充不上电呢？怎么回事？是没有插进去吗？嗨，晚上好。晚上好，我好饿，我好饿啊。对，播完再回去。所以要等到八点之后播完回去再吃东西，好饿现在。OK， 充上电了。嗯，没有吃，没有零食吃。我哪有？我身上哪带零食这种东西？嗯，没有，没有吃的。就一忙完就开了，就没有去楼下买吃的。啊，我现在又困又饿。嗯，因为这个时间是豪哥时间呀。看来你不知道，谢谢宝糖。不是，最近主要是事情忙的，就是得从早忙到晚，就是哎呀。就忙不完嘛，嗯，暴露有些啥呢？嗯，谢谢巧克力，其实都放歌了，谢谢礼物，谢谢，有啥？我现在饿，主要是我饿。唱什么才不饿呢？唱什么歌会不饿呢？晚上好，谢谢棒棒糖，谢谢礼物。嗯，你手机除淋雨手机坏掉了，问那为什么你要拿手机去淋雨呢？嗯，泡菜名清蒸鲤鱼红烧鲤鱼栗鲤鱼红鲤鱼粉红鲤鱼栗鲤鱼的绿豆腐炒豆腐皮蛋豆腐嫩豆腐谢谢谢谢棒棒糖。嗯，对，没吃饿着呢，现在好饿，今晚上不知道吃啥，又点了土豆，回去就想吃，救命，已经虽然才隔了两天又吃，但是就是不知道吃什么，就点又点了土豆，救命啊！嗯，谢谢礼物，但是那个真的可以吃的很饱，因为它是土豆嘛，然后土豆又很就是很撑，很多都淀粉，然后再配上饭，我真的觉得我这段时间我真的会变胖。而且不是一般的胖，是非常的胖。谢谢元宝，不知道回去之后，哎，现在广州怎么样？广州疫情可以就是可以是那种想走就走，就是比较就会没那么紧张了吗？现在下大雨啊，这昨天是不是也下大雨了？太行，要核酸，就现在还在排查是吗？最近是梅雨天吗？最近三月都6月份了还在下雨，
晚上好，谢谢元宝。72小时内的核酸，是这阵子要那个是吗？谢谢凯凯。还没到吗？梅雨季是啥时候啊？梅雨季哦，梅雨季不是3、4月份吗？我觉得广州季节，广州那边季节就是经常会有梅雨天气，很潮湿。晚上好，水龙舟，龙舟水。哦，那你们经常要是最近几天要下雨的话，你们出门就带个雨伞什么的吧，带个雨伞，然后鞋的话就穿凉鞋吧，就是专门拿一双凉鞋，就在走在外面的时候穿，然后就避免鞋湿。是这样的话就不用再洗鞋了。镇江天天下，哪有？我之前在浙江读书的时候也觉得还好，而且主要是它下雨的时候就会特，就不会那么凉快，还闷闷闷的。什么？还有划龙舟，我知道。哦，是因为端午节，所以哎，是清明节才行。哎呦，最近时间过得太快了，昏里昏去，昏里昏来的，不累。谢谢元宝。屁天，有这么大雨吗？有这么大雨吗？谢谢小黑，放风筝。对，祝大家又六一儿童节快乐！六一儿童节快乐，我的小朋友们。哎，六一儿童节应该唱什么歌啊？是真的。那能怎么办呢？那就只能大家出门多穿一点。哦，从今天开始，我要自己上厕所。爸爸妈妈，你们不要小看我。猫爸爸是噔噔噔噔噔。谢谢花，那咱们今天唱一些儿童皆宜的吧。儿童节的歌曲吧，儿童节，咱们今天伴手，就是衬托一下今天的主题，好吗？哇哦，谢谢管管，谢谢，谢谢你，谢谢你哦，黑猫警长，哦啊，黑猫警长。还有双旗啊，到我们双旗庄，哎，让我们荡起双桨，咱们回忆，这什么版本出现？怎么那么好回忆啊？还有什么光？笑死！小船儿推开波浪。海面的倒影，正它四周环绕着绿树红墙，小船儿轻轻飘荡在水中，迎面吹来了凉爽的风，今日太阳，阳光洒在海面上，水中鱼儿听我们愉快的歌唱，小船儿轻轻飘荡在水中，迎面吹来了凉爽的风。昨晚哎，听错了。怎么，它三段不一样的呢？还三段主歌，不错。好，配合的歌词。做完了一天的功课，让我们尽情欢乐。我念你，亲爱的伙伴，谁给我们安排下幸福的生活？小船轻飘荡在水中。我知道听得到是吧？非常大声。
没事，没人了，没人。啊，去那边吗？那我去那边吧。哎呦，跑来跑去的。可是我想，很大声，外面有人吗？现在没有，但是能听得清。那你吧。嗯，有人，你跟我讲的时候，我把音量调小一点。好听吗？不行，我得小声点，太吵了。不是、啊、小那些儿童歌曲都不都是有点美声唱法的吗？谢谢礼物，谢谢。带回你的家，请把你的微笑留下。我小声点唱，我会吵到对面。让我的歌带回你的家，请把你的微笑留下。明天，明天这个伤，飞遍海角天涯。怎么那么高啊？海角天涯。明天，明天这微笑，将是遍野春花。小三，请把我的歌带回你的家，请把你的微笑留下。请把我的歌带回你的家，请把你的微笑留下。明天，明天这个伤，明天还叫天涯，还叫天涯。明天，明天这个伤，将是遍野春花。哇，小孩子的歌怎么都这么难唱？为什么这么高？以前都没有感受到那个什么，以前都没有感受到这些。谢谢谢谢礼物。对，以前都没有这么感觉到那以前就是小孩子的歌都这么难唱，这个不错。春天在哪里呀？春天在哪里？春天在那青色的山林里，这里有湖花呀，这里有绿草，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鹂。哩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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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莺，滴哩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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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哩，春天在湖水的倒影里，还有那会唱歌的小黄莺。啊，这首歌到这吧。好，下一首歌。好饿、啊。咚咚咚咚咚，咚咚咚！你们听出这什么歌吗？拔萝卜，拔萝卜，嘿呦嘿呦拔萝卜，嘿呦嘿呦拔不动，嘿呦嘿呦拔不动，老婆婆婆，哎，看来。快来帮我！是我那个版本，无语。我们小时候那个版本跟他们现在不一样。然后我们那个什么拔萝卜，拔萝卜，嘿呦嘿呦拔萝卜，嘿呦嘿呦拔不动，现在的看看来，快来快来拔萝卜。不跟我唱的是一样的这版本，难听，没有我那个好听。嗯，还有什么？看看哦，校园的早晨是什么？丢手绢，数鸭子，小红帽，卖汤圆，小罗号，哦，小罗号。噔噔噔噔，小罗号滴滴滴吹，海鸥听了展翅飞。小罗号滴滴滴吹，浪花听了笑微微。小罗号滴滴滴吹，声声唤声唤船归哦。小罗号滴滴滴吹，海鸥听了快快回哦。茫茫的海滩，蓝蓝的海水，
吹起了落花，心里美。啊，没了，这首歌还挺快的。卖汤圆没听过，没卖过。嗯，以前你们小时候听的最多是什么呀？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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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chel， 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是吗？你的小孩子唱歌声情并茂，你们没有听过吗？哎，你们应该有见过吧？谢谢 Morton。谢谢华，谢谢华夏秋千，啊不对，谢谢水明月，谢谢大家，谢谢友，谢谢刚刚我没有看到的小小伙伴们，谢谢。就是你没有看到吗？就是抖音刷到一个，有个小孩子一边哭一边唱一边跳舞，天哪，而且跳得还贼好看，就那个视频，嗯，谢谢小明，谢谢大家，我饿，好饿。差半个小时，我看看啊，唱些什么呢？嗯，怎么现在的歌，我搜了儿童节，然后这些歌单为什么没有几首是我们以前唱过的呀？现在的孩子都没有儿童歌可以唱吗？啊？什么？都是些什么？都不是我那个年代听的呀。没有那个年代的歌单吗？啊，没有我们这个年代的歌单吗？真的是哦，这首歌。哒哒哒，大头儿子，小头爸爸，一对好朋友，带了父子俩。爸爸低头，大手爱笑，爸爸低头，小手爱很大。大手牵小手，走路不怕滑。走呀走呀，走，转眼儿子就长大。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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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转眼儿子就长大。谢谢 Kelly， 刚刚又飘过去啥呀？可速！谢谢 Rachel， 谢 Kelly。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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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弹哒哒哒滴答。对不起，我真的都没唱过这首歌，我是连看都没怎么看过的，那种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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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 Rachel， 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大家，是不是因为？你们也感受到了童年的，就是回忆到了童年，是不是觉得啊，虫儿飞啊，我肚子咕噜咕噜叫了。黑黑的天空低垂，亮亮的繁星相随，虫儿飞，你在思念谁？我的妈呀，为什么唱出了大人的感觉？不行吗？天上的星星流泪，地上的玫瑰枯萎。冷风吹，只啊有你可啊里啊 pick 礼物啊，酷。不，谢谢，辛苦了。有一对才美，真的感，就是唱歌之后，就是学了唱歌之后，就会就是丢掉一些东西，然后又得到一些东西，就得到一些唱歌的技巧，然后丢掉原本最淳朴的那种感情。哎，是啊，是吗？什么送的？你不要打缩写，我缩写我看不懂。你说的缩写就是不想让我看懂的意思。我好饿。还有啥歌？为什么现在的歌都没有找到我喜欢的？再唱几首歌，我们就唱大人的歌曲。
什么什么哭，咱们唱大人的歌曲。嘿，哦，等等，晚一点啊，太早了，咱们午夜场还没到呢。怎么真的就很多歌都什么世上只有妈妈好什么，哦，春晓这个呢，春晓，对不起，哦，我给你们推我以前最喜欢听的歌，以前我真的特别喜欢听这首歌，小时候的，就像等一下，上小学的时候特别喜欢听的一首歌，这个吧，不是这首歌，不对，我忘记你歌名了。我就是什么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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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有听过吗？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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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哎，开始再去唱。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没童年，没童年。对，他是就是跟有时候体操的时候也会就是用到这首歌。那时候我就很羡慕，就是其他学校的体，就是做体操的时候用的是这首歌，我说我立马转校去那个学校。谢谢苏叶明和，谢谢。不是啊，这首歌真的有，我忘记叫你什么名字了，就忘记叫什么名字了。因为以前就是小学那时候，就是那时候网络不怎么发达，就找一首歌真的蛮难找的，不像现在要听歌识曲啊。我唱一下，说不定要听到了呢，嘿嘿。来吧，听我唱歌，网易云。没想到有我给你唱歌的时候吧，都是你给我们唱歌。网易云的时候，想死你们！哎，怎么听个识曲啊？你在哪听 ？NV 这吗？去掉。嗨，我要唱歌，在哪唱歌？在哪听个识曲啊？嗯，在哪听歌识曲啊？网易云，我怎么就没看到呢？在哪呢？右上角，右上角我没看到啊！啊，看到了，塞没退出来。好，三二一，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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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识别失败，你耳朵有问题，我唱那么好听，你竟然识别失败，再来一次。他是不是跟那个什么啊，他是不是会跟，其实跟调调的那个，他根本就他识不出来这首歌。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拉，我一拉他就跟我说识别失败，算了吧，能人工智能还是带劲。谢谢维塔。哎，你说的对，算了吧，这首歌过了吧。要不咱们午夜吧，直接午夜场。午夜场他们想听什么？咱们成长了，咱们儿子长大，儿子长大。午夜场，午夜场是什么呢？哦，怦然心动哦，怦然心动。我看看，他有伴奏吗？
哦，有哎，怎么看看？但是伴奏没有歌词哎，算了，我看不到歌词。Na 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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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ummer, ooh, yeah yeah. 海浪的节奏轻轻击出最初的夏天，沙滩上冰簇簇的一闪一现，想停在交汇瞬间，微醺浓烈气氛，太空海风太咸，靠近点，勇敢点。如愿只差一点点，没有再对此理由，我该吝啬的温柔，也许有那么几件 It's only for you。 等候等想等悄悄期待的人，全部想拥有，无法一直蹦蹦蹦，心跳在树的剩下 No no no。 哦，没气了。从那天起憧憬在发芽 ，No No No， 告诉过海的秘密 ，No No No， 一定藏不住谜底。遇见你的那天起，好了 ，Q B， 谁的身份靠近，谁的肩上决定，扑通扑通跳，跳到觉得发疯要，哎呀 ，No No No， 谁的雨声响起，谁的转瞬天晴，看海天一色与你。属于我的夏季，巧克力的心也有些黏腻，也许是太阳的错觉，是你，是你，勇敢点，如愿只差一点点，点点点的温柔，不应该吝啬的温柔，也如纠缠疼的季节 ，It's only for you。等候幻想的悄悄期待的全部想拥有，无法一直蹦蹦蹦 No No No， 从那天起憧憬在发芽，告诉过海的秘密已经藏不住谜底，你的那天起不再回忆，说好了告白不是季节限定，还有一起看不同风景。哦，哒哒哒哒哒哒。浪漫旅程立即开启，蹦蹦蹦，呐呐呐，从那天起，憧憬在发芽。No no no， 告诉过海的秘密 ，No no no， 已经藏不住谜底的那天起。好的，呀 ，Q B， Thank you Q B。沙拉风声靠近，扑通扑通跳的雪花太飘渺。那那那那那那。山上秋歌怎么这么长啊？沙拉转瞬天气，看海天一色与你。属于我的夏季。哦，终于唱完了。我发现了，除了我不是我的粉丝，我都不会唱。谢谢，我看看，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谢谢左左，谢谢左左，谢谢谢谢小明。这首歌，这首歌不太适合一个人唱，会断气。因为他一直在唱，一直在唱，一直在唱，一直在唱。那扑通扑通跳，哒哒哒哒哒，小乐乐的运动响起，哒哒哒，没权益了都。谢谢，谢谢 S H E N， 谢谢。我没有水，说实话，我没有没有，我水在上课的时候就喝完了。我饿的时候我一直狂灌自己的水，因为我饿的时候肚子一直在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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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叫，然后我就一直在灌自己水喝。谢谢 Rachel。 谢谢。所以我的水早就喝完了，就根本就没水喝。这首歌太断气了。还有什么歌呢比较适合深夜唱？唱什么好呢？什么想唱听什么？
行歌我们完全没有听过，完全没听过。噔噔噔噔，消亡歌都是我还是今天出了我才知道，哎，原来还有这首歌呀，没听过。嗯，还要听什么呢？我不能唱太大声，我怕吵到外面的人，太吵了。嗯，你们深夜场都不知道唱什么。没有什么是大人能吃不是我想唱，我现在没想唱歌，我现在很饿，我现在特别饿，非常饿，无敌饿。我现在是肚子在唱歌，不是我人在唱歌。你唱也可以聊天吗？咋唱的不好听是吗？那我偏要唱，我就是要唱，我要折磨你们，我要折磨你们。哼，我不会放过你们的。哼，笑死啊。歌唱什么呢？我这几天根本就没有时间听歌。我觉得 vlog 我都没时间剪，一点时间都没有，一点时间都没有。嗯，不要曲解粉丝。嗯，不将就是吗？没听过。嗯，唱什么呢？好，有一种。算了，不在六月中间唱那么悲伤的歌。有一种悲伤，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过往。这个词，这句词真的特别好，是你的名字停留在我的过往。嗯，是吗？聊天吗？你们想聊天吗？反正还有17分钟，还有17分钟，聊完也差不多。嗯，聊啥呢？我现在好饿，除了聊吃的，其他都可以。除了七点，对，我们就点晚，我们就是7点钟一下，就是一晚忙完就马上点的外卖，因为他一个小时才到嘛，然后差不多也是8点多，我们回去。结束后回去挺近的，我们回去只要10分钟不到就会回到酒店了。嗯，是啊，他们也要跟他们说好，也是8点钟结束。嗯，大家都吃饭，因为他们也是忙了一天了，没吃东西。干嘛卡6点半到8点这个时间点啊？真的，吃饭时间点，饿死了。嗯。嗯，谢谢小新，谢谢小新。嗯，不错，这个很适合儿童节的玩具，很适合今天的主题。嗯，谢谢。嗯，看看唱什么呢？不唱了吧，唱吧，唱不唱？有啥好听的歌吗？啊，好听歌我应该不会唱，这个吧。还这个。送你三月的风。嗯啊，我知道当初唱什么给你们听了。给你们唱一首这个。儿童节专辑。
Won't you love me, love me, love me， 让爱发芽不伪装。嘟嘟嘟嘟嘟嘟嘟。Won't you love me, love me, love me， 让爱发芽不伪装。像初夏天的那个表情，做的像奇迹，制作我们专属的习题。明明简单的表达，比你复杂像模仿，让我忘记呼吸，无法控制自己。宛如地图的导航，输入目的就到达，就算心跳不已，仍然不愿表明。请找寻与你是熟悉的秘境，小说里为零的公式解开这难题。Won't you love me, love me, love me， 让爱发芽不伪装。眼睛 bling bling 像是星星，刺入进我心底，想在夏天山天和你穿梭银河的缝隙。想要收藏你的每个表情，做的像科技，这是我们专属的习题。可以吧？看完了。谢谢七切，你这是切切切切切，那你不随我，谢谢切。嗯，还有什么歌呢？这是我最近想到的那一首。谢谢 Little Help Helper， 谢谢。原来星星星，原来也是 bling bling， 哒哒哒哒哒哒。我们聊，再唱一首歌吧，再唱一首完整的，然后我们就聊会天，然后我就去吃饭。这首歌吧，我觉得在我想唱嗨一点的歌，有什么嗨一点的歌？怎么日不落，好不好？日不落的想念，记得撒的爱的明信片。嗨一点的。谢谢花儿。天空的雾来得漫不经心，河水是下雨花一样安静，和平歌友们都压着这音，心偷偷的放晴，期待你像英勇的禁卫军，动也不动的守护爱情。你在回忆里留下的脚印，是我爱的风景。我要送你日不落的想念，寄出代表爱的明信片。我要送你日不落的爱恋，心牵着心把世界走遍。你就是晴天，你就是晴天，我的爱未眠。不落的想念，飞在你身边，我的爱未眠。爱的巴士总是走了又停，微笑着光光上上人群。我要把爱全都装进心里，陪我一起旅行。我要送你日不落的想念，寄出代表爱的明信片。我要送你日不落的爱恋，心牵着心把世界走遍。你就是晴天，你就是晴天，我的爱未眠。不落的想念，飞在你身边，我的爱未眠。好，然后这样三段不一样了。一二三四五六，谢谢谢谢 S H E N， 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谢谢小心。祈祷你像英勇的禁卫军，动也不动的守护爱情。你在回忆里留下的脚印，是我爱的风景。我要送你日不落的想念，寄出代表爱的明信片。
我要送你日不落的爱恋，心牵着心把世界走遍，你就是晴天，你就是晴天，我的爱未眠。不落的想念飞在你身边，我的爱未眠。怎么还没断？我要送你日不落的想念，寄出代表爱的明信片。我要送你日不落的睡莲，心牵着心把世界走遍。你就是晴天，你就是晴天，我的爱未眠。不落的想念飞在你身边，我的爱未眠。谢谢柚儿，谢谢柚儿，谢谢，谢谢柚的发电，谢谢，谢谢阿燕迪文，不太会读，谢谢 Jelly， 谢谢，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怪嗨的今天，谢谢 Rachel， 谢谢，谢谢。不好啊，他说不了，算了。谢谢。谢谢啊，咋了姐姐？啊，谢谢 Rachel， 谢谢谢谢，谢谢咖啡，谢谢咖啡。好的。谢谢，谢谢纸飞机，谢谢，谢谢。谢谢。好玩了，还想听吗？不想听，我知道了。谢谢。没有，姐姐拿了点东西，因为她包在我旁边，还想我听我。天哪，真受不了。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了。OK， no problem。 还有什么歌啊？我看看哦，给大家唱一点大家都耳熟能详的啊。唱什么呢？攒了一，笑死，干啥？咱要当一的意思吗？不是，最后的五分钟，笑死。应该没什么大问题。晚上好，点了。笑死！没想到突然执念，大家对这个数字这个一特别的有统计啊！哇哦，这次是做好了，对，谢谢你不随我，你不随我，OK， 唱什么呢？还有什么嗨歌啊？还有什么嗨歌我会唱的呀？就是像日不落类似的。哎呦喂！心墙哪有嗨呀，一点都不嗨，不是我想要的嗨的感觉，它太悲伤了。我想要嗨一点的，像日不落嗨一点的。你差不多再唱一首就要结束了。
家有儿女吗？算了算了算了。我看再看哦，我我看看这个。谢谢，假装在想你。嗯，谢谢。嗯，主要 S H 的歌好多，其实觉得有点悲伤。有比较美，而且网易云不怎么有他们的版权。嗯。啊，初电这个没有版权，嗯，千元榜，九三四区什么东西啊？九三四区什么？九三四区 ，1974，974，那什么东西啊？哦哦哦，哦，好的，那我开去，觉得开到9934吧。这样还有这种啊？怎么感觉像是那种，好神奇啊！这么多区的，都900多个区了，就每个人的区都不一样吗？哦，好的，知道了，嗓子都哑了。嗯，1000多个区，天哪！嗯，千多十几个区，嗯，这么多，唱什么呢？嗯，哦，懂了。哎，唱什么呢？最后2分钟，最后我再唱一首就那个吧。我懂了，这样搜比较快，就这种老歌专辑，嗯，就棉花糖吧，老歌专辑，棉花糖，猕猴桃。嗯嗯，谢谢礼物。哎，搜索失败，为什么？哦，谢谢咖啡，谢谢小黑，谢谢大家。啦啦啦，谢谢。嗯，前面好低啊。回忆之初次相遇，坐在你身旁，是谁曾经说太幸福会缺氧，好奇呀，种在心里自由的心肠。能真唱，咱们就直接唱副歌好不好？算了，换歌吧，我放弃了，太低了，找一些女孩子唱的歌。嗯，唱什么呢？谢谢曼姐，谢谢小新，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耶。八点了，谢谢。哎，这个自动的那个自动放了一首。啊，好饿。我等你狂喜，是啊，结束了，辛苦啦，谢谢，辛苦了，谢谢，谢谢大家，谢谢礼物，他们都播完了吗？是，算了，还是啊，不想唱这个。这个好唱吧？啊，这个吧。就这首歌，唱完就结束。嗯。
不喜欢用我的音调唱出你的味道，这一秒可不可以？唱这首歌我就去吃饭。啊，关灯了，灯越来越亮了。喜欢用我的音调唱出你的味道，这一秒有着感觉甜蜜的发酵，一百种语言知道爱有一个声调，才明了是你眼睛传来的暗号，太多的幸福报道拼凑爱的美妙，笑一笑就让你的坏坏别人来教，把爱紧紧抓牢，这一秒决定你的完美的美好，爱情是你独特的味道，在我的心中围绕，别人得不了，只有你知道，因为你世界不再单调，我的微笑你明白就很好，你就像月亮绕着轨道，拥抱着地球闪耀，在我的星球写下惊叹号，有了你世界升翻颠倒，你的微笑编织了每一个奇妙。完全听不到，唱完就哇哦哇哦，谢谢三谢谢谢谢耶，才是我的幸福报道拼凑爱的美妙，笑一笑突然你的坏坏和撒娇，不需要别人来瞧，把爱紧紧抓牢，追秒决定你到底你的美好，爱情是你独特的味道，在我的心中围绕，别人走不了，只有你知道，因为你世界不再单调，我的微笑你明白就很好，你就像月亮绕着轨道，拥抱着地球闪耀，在我的星球写下惊叹号，有了你世界神魂颠倒，你的微笑编织了每一个奇妙。七谢谢，棒。你是你独特的味道，在我的心中围绕，别人走不了，只有你知道，因为你世界不再单调，我的微笑你明白就很好，你就像月亮绕着轨道，拥抱着地球闪耀，在我的星球写下惊叹号，有了你世界神魂颠倒，你的微笑为你的每一个奇妙。好吗？一般般，没有我长得好看，我唱的永远没有我长得好看。今天就有老师问我说，就问西西说，西西你是唱歌比较好吗？我说是。他说哪个呢？哪个跳舞比较好？对，这都总会有个比较优势的地方嘛，对吧？我就是跳舞比唱歌好，那毋庸置疑，我觉得没什么可去质疑的事情。是的。对，差不多吧。你快去吃饭吧。总有一天我会全能的，好吧，总有一天我会全能的，懂吧？拜拜，我吃饭了，拜拜，谢谢大家的礼物，谢谢，拜拜。